好，大概这样子。各位同心，我们现在开始上课，请大家就坐，谢谢。各位同心，大家平安，大家好。啊，真欢喜，搁伫这个时间，让他们大家做咧，大家一同来那个做一个华丽的那个 review 哈，做给大家回复复习一下哈，复习恁。因为上课高级班上课到现在，差不多所有的法理都讲过了哈。下午就剩下那个秘书长的那个国际县市那个，哦，所以我今天最主要是把各位的法理的部分再做总整理一下哈，让各位小，也让各位了解，咱的法理到底是咧讲啥，给各位再重新从头再 review 一下哈。那个5年前，我从新竹医院院长退休了哈，啊，那时候有一个我的朋友，就是他说要到那个退休感恩礼拜来找我，啊，那个人姓陈哈，就是陈仲谋先生，那是我的好朋友，他到我的退休感恩礼拜来。说要告诉我一件事情，哦，啊，他就来了。那一天就5年前的那一天就来了，啊，感恩礼拜以后，他直接找我说：“我有一件事情哈，要麻烦你，就是讲，你即摆较早我看你警告单对这个民进党啊，对台湾政府，对台湾人拢真安尼真 support，真用力在推展哈。”事实上，我不是国民党员，也不是民进党员。可是，逐摆来咧选举吼，啊，拢如我做头前啦，去徛讲台站啊，演讲啊，什么都是我当前锋啦。因为他们晓得我有一颗疼台湾的心吼，啊，所以为了台湾，我愿意做任何事啦吼。啊，所以我逐摆都，我虽然我不是民进党员呢。啊！可是每一次选举，像阿扁的选举，哦，是谢长廷的选举，我拢卡住头前咧走，哦，啊，所以这个陈仲谋先生，咱知影陈仲谋先生无？哦，毋是干那法务部长，司法院副院长，哦，司法院副院长，啊，都有那叫人设局去吼，哦，啊，迄阵时也袂啦，啊来找我，啊我说。哦，对了，他是我的好朋友，我晓得，哎，他告诉我有一些事情要让你做，你退休以后要来投身于这个台湾民政府。我告诉他，哎，老哥，你饶命吧，我当医生已经40几年啊，为台湾也出了不少力了哈，因为每一次这个 WHO 的活动哈。我已经带团带了5、6年，都去日内瓦。为了 WHO，我们要加入，咱要加入迄个 WHO 的代志，拢我带队去的啦，吼。啊，又我到印度斯里兰卡，又好几次都去义诊了，吼。1摆、2礼拜，我拢带医生护士，摕药啊，去啊，跟做津波以后、海啸以后，我拢去啊做迄个义诊工作了，吼。所以。那个陈仲谋先生知影我足为着台湾足拍拼啊，所以即个工作讲，来，你来遮啊，我要互你做迄个卫生部长，啊，我得一生甲拒绝讲我要休息，好，我所以从此以后，我到现5年多啦，我也毋捌阁见着面啦，啊，我一直甲他妹妹说，如果你哥哥有回到台南来，我要见他吼。因为从那时候开始到现在，我都没有见到他。啊，我来民政府以后，我2年多以前来民政府以后，都还没有碰过他了哈。啊，我要问问他到底为什么就他就离开了哈。啊，我是从2年多前有一次机会，那个美国的朋友寄一篇一个 email 给我，他讲啊，我甲读，这个 email 真的看起来，看起来，very attractive，就是非常吸引，足吸引人啦。
这个页面，就是咧讲对美国寄来遐那个讲那个民政府的理论，讲台湾的理论，哦，台湾的国际现实，就是我现在今天要讲的那个台湾的国际地位到底是什么？哦，啊，我呀，他写的讲就讲，哎，因为我自从那时候退休以后，我就看破一切了，也不看报纸，也不看电视了。我每天就九点钟就睡觉，啊，早上四点钟起来，啊，四点钟起来，啊，做我爱做的代志了哈。我爱开船啊，我有买小游艇，我去飙船啊，是不是？哦，我游泳哈，一礼拜游两摆啊，飙船两摆，啊，搁去引一个头路，就是无钱头路，去搞完船啊。在上课上下课，他小学的在上下课啊，两个查甫孙啊，安尼啦，啊我都做这个工课呢，啊所以啊都过卡吼，退休了过卡足爽快的呢，哦，飙船哦，我迄阵啊会当开足紧啦吼，会当开到四十节，你讲四十节是七十几公里啦吼，哦啊都啊游泳，哦我一摆拢一礼拜游两摆，一摆1000公尺，啊那下半休的。都爱收，可能真正我在搞收的吼，他说三十几分，我就1000公尺是有了。我拢甲迄个袂晓收的讲，你们最好你收五公尺吼，规身躯拍翻了了，我收1000公尺也无啥了着了啦吼，无达不到运动的效果了吼。啊，若袂收的吼，我玩喷到规身躯吼，迄介好，达到运动的效果吼。我这都啊，可是吼，我安尼再跟啊，再顺啊，这两个哈，我坦白爱开玩笑讲，哦，他们两个哈，吃我道道，您是啊，唔在听我，啊，嚼我告告，现在吼，我恁可能说那嚼我告告，哎，阿公，我要骑马，啊，你就乖乖啊，困嘞啊，好骑马啊，哦，啊，这就是阿公啦，吼，哎，我感觉这就是阿公啦，啊，欢喜感恩的啦，吼，哎，真正吃我道道啦，他，啊，所以我迄个生活过卡，啊，足爽快。可是，在美国加迄个咩话咧？我读起来讲，哎，靠，真正是安尼，我就是我足久无读册啊吼！啊，咱开始从那个2年多前，我就是上网去，所有何瑞元的、陈仲谋的、我们林志升博士的什么的那个一些资料，我都读3礼拜较加啦。啊，无眠无日，我拢也无咧困啊，无咧啥，但是研究者、這個，他感觉讲，哎。台湾剩这条出路呢，因为我岁数我差已经2、3冬了嘛，哈，那时候哦就开始要跳进来，这个是台湾唯一的出路了，这个理论啊，所以我今天要阁讲这个理论吼，安尼从头到尾，甲咱做一个总复习，哦，互咱拄着人也让安那来表达，我头下读了，读个足饱哦，去跟人讲嘞，哇，唔知影个。叫我问一下讲，啊，这是不过对对讲起啊，吼，安尼啦，真的会这样啦，所以吼，我今天是讲我的经验，做一个总整理，让你们晓得，杜铁郎边那讲，边那讲我们的整套的理论啦，吼，啊，首先咱哎对迄个，我们每个开始的时候哈，那个都要唱三条歌嘛，哈。哦，第一条是什么歌？我想我今天要讲的是台湾的实际国际地位，要给恁做一个总整理了哈、哦，做整理。啊，在总整理以前哈、哦，来，什么叫 TCG？ 台湾 Civil Government 哈、哦，啊 ，Civil Government 哈、哦，就是台湾 Civil。Civil 是人民了哈，啊 ，government 政府，台湾民政府哈，台湾民政府，啊，伫开幕程序内底拢爱唱三条歌，为什么要唱三条歌？第一条是什么？临时国歌，哦，这条临时国歌是用迄个出埃及记，哦，世界真有名的小歌出埃及记，啊，咱逐摆咧唱咧唱，啊，唔知反调，唔知咧唱啥意思的哈，我即摆甲。搞翻译起来哈 ，The Extra Song 哈，出埃及记，做咱的临时，这条是出埃及记，伫世界教我名那个，我做 Extra Song 哈，出埃及记的歌哈，啊，接下来，
This land is mine， 这是我的土地。啊 ，This land is mine， 上帝给我的这个土地，兄哈、哦，来给我这勇敢古老的土地，当朝阳照在丘陵与平原上，哈、哦，哦，我即卖就，哦，咱知影这条歌到底是。到底是咧是咧讲啥？咱反调拢唱用咩 ？This land is mine。啊，唔知影咧唱啥？是咧讲这个啦。这个土地是我的，这个台湾土地。啊是啊那啊是我，这个是这个出埃及记的里面哈、哦，的歌了哈、哦。来，当朝阳照在丘陵与平原上的时候，这个开始要跟你讲，哎，我看到了现在。一个孩童可自由奔跑的地方，哦，这个国歌就好，哎，自由奔跑，让咱的囡仔啊，看到安尼生平的时阵，啊，囡仔当自由自在，无受什么约束，哦，在这个所在，咧奔跑的所在，哈、哦，请牵我的手，带领我行遍这个土地，带领我行遍这个可爱的土地。虽然我只是平凡人，但只要你在我身旁带领我，我知道我将会变得更坚强了哈，将这土地变成家园。阿哥过来讲，如果我需要战斗哈，爱战斗的时，我将奋战，将这块土地，将这个土地啊呐，变成自己的家园。哦，这很重要。所以咱一直咧唱这个临时国歌哈，是你来知影这个内底意思是啥。我要一定啊那勇敢的面对，让这个台湾这个土地变成我们的哦，啊不是跟他讲的啊，咱啊那啊走，这是这条歌的意义啦哈、哦。到奋战至死啊、哦，那个即使奋战至死，这是我的土地，咱就要大家为着台湾啊来打拼啊、哦，这块土地是咱的，啊要安那变作咱的。就是咱的法律，诶，中间会当看安那，唔是村哦，我先讲，唔是村，大家咧选举发送诶，哦，台湾是台湾人个哦，诶，咱阵读了拢知影讲即句话对不对？有唔对的所在啊，啊，这是选举语言、感情语言，哦，唔是法律上咧讲诶，台湾人，台湾是台湾人个，哇，哦，是，那是选举，哦，政治语言或者是感情语言。我们来这里上课是要特别讲华理哦，你根据什么法来讲的？我等下甲大家做一个。啊，来第二条爱唱日本国歌，喜安那个爱唱日本国歌。啊、哦，对，不是这个主权还是在日本的谁的手上？天皇会记你哦。天皇的手上，不是日本政府，那是讲总经理呢。第一当首长，就是迄个天皇的手顶吼。啊，这个天皇吼，天皇吼，啊，这个歌吼，干啦三十二字尔啦，足对啦吼。哦，第四代、千代、八千代，四时成员青苔生吼。哎、欸，这个歌，啊，这个歌吼，自1914年一直唱到1945年，1945年就日本就。和尚哈投降了哈，投降以后就没有日本国歌呢。从1945年以后，就日本没有国歌了。到什么时候国会又开始呢？到19998月13日，哈，告给了靠1999，哦啊，到现在几年？现在2014，哦啊，所以从十四五当年呢，伊个开始伊个国歌14五当年啦吼。我、哦、这绝对嘛吼，32呢。可是这个日本国歌哈、哦，并不是全世界上最短的国歌了。全世界上短的国歌是第几个？我有写字啊，是第几个？乌干达。乌干达的国歌吼、哦，啊，只有25秒呢啦，吼、哦，足紧的哦。但是这个国家吼、哦，我拿足爱钱。你吼、哦，我不能在这里给他标出来，因为标出来吼、哦，我就要缴那个
要缴钱啦，哦，伊也有版权税，哦，日本国歌、英国国歌、什么对国歌，你甲放拢袂要紧，我真若甲放出来哦，我就要缴钱呢，哦，但只我所以刚刚甲你讲乌克兰的国歌，我袂当甲用出来，有啦，有迄、那个，哎，你若是讲个，伫恁兜听袂要紧，咩，甲冇冇免钱，你公共场合了，迄版权税啊。哦，爱立王，我讲这二五秒尔啦吼，这个国家乌干达，这个哦，绝对绝对。过来，啊，佫过来，第三条爱唱美国国歌，为什么要唱美国国歌？来，军事管辖是伫甚物所在讲的？是，就是那合约第几条讲的？只有敢那23条尔。哦，二条 V 是讲那个土地的日本主权，那个放弃那个主权权利。哦，哎，等下我来个讲哦，这条是第23条，哦，第23条写的 Chief Occupying Power， 美国 USS 主要占领全国。23条哦，你也记得哈、哦，就是那合约第23条讲到台湾是美军占领的哈、哦，这一条你若讲哎，谁那个美军占领，对对讲的。在旧金山合约来的第23条讲得很清楚 ，Chief Occupying Power 就是 United States。旧金山约写较正面哦，这块地的占所有权占领是美国，哦，23条哈，会记得哈。好了，哦，对对，那是另外，那是美国来迄啦，嘿，对对对，嘿。咱做迄空袭另外一回事啊，就是美国是咱的敌人啦吼。啊，我即摆是咧讲，是安那即地块讲合作美国占领地，旧金山约最后一个世界性的条约，写迄拢总27条嘛吼。旧金山合约总共27条，他第23条写的，我今日甲咱讲对几条对几条，会记2-3条尔啦。你唔免杀个足侪条，下来无半条，嘿，记较全无半条。你我甲你讲2-3条。上最5条了吼，哎、欸，我等下又甲咱讲吼，啊来，是啊，啊要唱这個美国国歌，这個、美国国歌我有个翻译过来吼，来，美国国歌写啥呢？你可看见透过一线曙光，我们对着什么发出欢呼的声浪，随着阔条明星冒着一夜炮，这个做这个美国国歌的时候，刚好是那个时候是美国和英国咧要独立战争的时阵啊，伊阿咧烧战的时阵啊，所以你也看伊迄、那个伊暗时吼咧雕啊拍火啦，咧打炮火在响啦、啊、什么吼、哦？你看火炮闪闪发光，炸弹轰轰作响吼，迄、哦、就是咧跟英国在作战的时候，他们都是见证国旗安然无恙哦，啪啪过去，哎，我的国旗一个底下咧飘飘吼，哎，无叫拍倒啦吼。哦你看，新条约还不是高高飘扬，在这自由国家勇士的家乡，国歌吼，拢会讲到这个自由，这个足要紧吼。我要搞搞，各位强调，每一个国歌一定要有自由，这足要紧的吼。多加，迄个第一条，咱咧唱临时国歌，嘛是讲哦，在这，荷兰的囡仔当然很可。freely 安尼安自由自在，你直接咧奔跑，迄自由，迄国家的精神伫遮哈。哦，啊，个另外，咱家有做一条迄个台湾日苏美战旗了哈。这我今仔就因为时间较少，我今仔就无要迄。啊，个一条台湾翠青，这是长老教会，所唱的大概是台湾国歌了哈。长老教会是啊，这个歌，这个是。太平洋西南海边，吼，这条歌，吼，啊，这是迄、那个等于由郑尔玉牧师做的词，啊，一个非常出名的台湾的作曲家叫萧泰然，大概我们在讲萧泰然吧，哦，我们，在美国，对对对，他在美国，他现在身体很不好了，我捌拜托伊讲，吼，你经过给我做一条，这条，吼。看到什么建国啦，什么现在看咱这个理论上无啥哈，我叫拜托伊个做啊，但是伊讲伊无多啊啦，伊真身体，伊是真啊，有影身体就歹啦。他迄个去年他，这嘛，哦，这变前年了呢，这要过年了，现在2014啦，哦，
10月23，安尼时候一当两个月前又回来学校，他是我们长荣中学的校友，伊招我三届，哈，啊，他那这时候已经坐轮椅了哈，又回来学校看看，啊，我有咧个拜托讲做一条国歌，啥物事？他说他没有办法了哈，啊，我今仔日介绍这個目的就是啥物事？让你们有那个你们的朋友，还是谁哈？有那个作曲，赶快，因为这个我们爱赶紧做咱的台湾国歌了哦。咱今天是临时的一条啊，所以免足长啦。然后二五秒嘛，咱做一条世界的歌吼，哎、欸，啊，日本国歌嘛，32呢。迄个主要我一直咧强调自由，伫即内底表现的自由。迄个时阵，迄就是当到时候啊，恁的好朋友，恁的好朋友在有会作曲，赶快让他们长时间去用爱标题的是爱啊，那有自由吼，即、哦、是。世界上每一个国歌都是这样表示有自由的地方哈、哦。台湾国歌的省诗哦，哎，咱哦，你现在说咱是日俗美战，对不对？啊、哦，你为什么要讲日俗美战？为什么不讲台湾是台湾人的台湾？根据对，哦，人家问讲啊，你写那个要主张呢？这个不是我主张的，不是谁主张的。是跟国际法研究下来的，我们台湾的现在的地位就是这样。我嘛，那国际法你也当讲证明讲台湾是一个国家主国家，我嘛希望。可是这个是不是我们的主张？是根据法律，啊你个研究出来，咱今的情况就是这样。哦，啊在咱听有啦吼，唔是咱要主张日俗美战的，主张安尼嘛足歹呢，但是都、就是。事实状况就是安，啊，所以咱正常会当做的，就是，或者 Commonwealth， 或者 Commonwealth， 就是联邦还是邦联了哈。那阵那个英国的邦联，几个60几个国家做邦联的哈，哎，别日啦，无这个那日本天皇哦，那手势也较悬的讲啊，帮你台湾，和你独立吧，哎，咱真正会当建功呢。不是讲咱无建国的机会哦，可是这个是要等以后天王如果是迄个安尼真正良心发现啦吼，啊，后来台湾伊放手咧，哎，咱是真正独立的国家呢，不是讲袂当建国呢，可以啊。日本天皇若要放手，咱就是一个会当做建国了吼。可是他没有放手以前，我们可以力争到什么 Commonwealth 邦联吼，哎，这是国会知影，哦，问啊，无得建国，哎，不一定呢。别日啦，真正吼，不一定哈。拍拼，哎，无，迄拍拼，但是爱看日本天皇伊要大发慈悲无？伊吼，哎，真正嘿，就是安尼啦吼。哦，啊，春节来，这条我要讲就是英国国歌吼，大英国写 British Commonwealth of Nation 吼，伊是拢总几个国家呢？54个呢？哦，有54个国家，堪就是大英国协下骹拢总有54个国家呢。啊，咱若要做国，那迄个邦联，咱是堪日本两个尔呢。一个台湾国，啊，一个日本国，啊呢，啊伫天皇下骹端到两个尔呢。哦，Commonwealth 邦联，哦，咱有法度比较邦联，哦。哦，啊，加拿大伊嘛是迄个英国国是澳大利亚嘛是，哦，这种。啊，搁一个哦，纽西兰哦，纽西兰的国歌，他讲的是这个啦，哦，是吧？自由，你国歌来对，一定是强调咱的自由，能够有自由的地方哦，就是我们的国家哈、哦。来，啊，搁过来，这重要紧的，迄、那个，打败你，咱的敌人啊，赶快来到中央啊，赶快，你开始只要我们的主张。哦，秘书长，迄一日嘛有读嘛吼，啊，咱读啥？咱大家今仔做伙来读来，读迄个两个主张，两个立场啦吼，两个主张。来，第一个主张是来做伙来读，依据国际法理，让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，日本天皇保有台湾所有权，美国总统握有台湾占领权，
美国总统有责任循万国公法实现台湾地位正常化，这个是第一个主张。第二个主张，遵守国际法，包含万国公法、国际战争法、旧金山和平条约。来，两个立场。第一个立场是不使用暴力和武力，促使各种方法使流亡中华民国结束在台湾的占领。来，第二个立场，对中国殖民政权、流亡中华民国政府推动事务不合作，也不配合。哦，这就是咱台湾民政府的哦两个主张啊，两个立场哈、哦、啊，脑源底官网给你啊，这拢更官网的第一张脸哈。来等下背慢慢来去啊，看看。咱的主张，咱的立场就是这样哈。哦，来。我是用这张出来吼，哦，我那听到秘书长来讲吼，哦，咱要接政权啦吼，哦，大家哦欢迎个，啊，我总听到拢咁要奋起，是安那呢？是安那咁要奋起呢？咱所要派的人，我无几个人能派啦，啊，恁即摆高级班受训以后，你们得到证书以后，你们就要回去跟你们的州长报告，我希望做什么？啊！伊若甲报来加讲啊，你咱中央有一个事务局，啊有一个政治局，哦，迄机构偌济，你敢知影？啊，你甲你简单个看，对啊，内阁政府、内阁本部啦，啥物要派去故宫博物院啦，啊要派去内政事务所啦、消防总局啦，啊是内阁官房啦，甲跑伊，啊来，我那即种啦吼，啊我讲啊，我刚才派你一个去呢，啊你一个去有才调无？免规日啊，去用兵批啦，包好啊，关来等下。所以我讲这个目的是咩啥？不是，你今天去，你今天是，就是有台湾民政府的官员哦。你还去招一半下你麻子的啦，你的好朋友啦，赶紧来收份啦，哦。啊，不然你去招两个来讲，别日啦，阮这三个要来啊，嘛三个去就继续用啦，你听好无？啊！你若改一个去吼，我你说，讲委员长，我无法度你甲我换所在，真正拢会即落，真正会安尼啦。啊，所以我用即个表出来，要互咱各位知影，就是讲，你赶紧招你捌字的来做位受训，别日咱要排哦，足侪要排的所在呢。哦，什么人事考取总局啦，哦，什么国际事务委员会啦，文科省啦，吼、哦，这是教育部啦。后生省这是卫生部啦，农林水产，哦，足侪足侪啦，我讲，哦，政治局，哦，啊，迄、那个李家在调，迄、那个妇女会联合总会，哦，这啊，咱的郭部长啊，底下啦吼，这拢爱排呢，啊，所以哦，拜托嘞，那我若听到讲，吼、哦，特别节省了，我拢伊头壳一直要戆去哦。啊、哦，真正你知影我的苦心就对了，我无够人通排啦，啊，你拜托拜托吼、哦，你这哦 ，no， 林进栋遐优秀的，他们华丽，华丽不咱即卖是干部、哦，我即卖咧讲的是干部，你要去做干部哦，啊，迄拢无，伊若别日来，因林进栋遐若上班来，派去做里长尔呢，哎、欸，有影啊，啊若较早来，咱遮就当哦。嘿，啊，无支持者，迄是另外支持者，来受训。嘿，啊，你说我用这个表的目的，就是要叫恁赶紧去招恁捌字的来受训啦。哦，听有无？哦，迄、那个职务足济啦，啊，要派的人不够啦。哦，恁知影这个，我这个苦心用在遮，啊，我过来，迄、那个，哦，政治局。哦，政治局嘛，足多呢，什么科学院，什么法制局，什么现在哦，对发展委员会的，哦，啊，咱下个月，不是下个月三月要成立安全局了，哈、哦，哦嘿，哎，不嘿，咱的安全局对，嘿，要个成立啊，三月都要成立了，哦，啊，所以恁在这个期间拜托。万事甲恁拜托，我做委员长甲恁拜托讲，你去招马子的进来上课，别日啦，你有伴啦，你有伴人去派去倒位啦，吼、哦，咱这其实拢，
比如讲派你去中央银行，啊，其实遐头甲前走换咱去做，啊，下骹遐公务人员，遐是拢继续哦，吼，啊，继续你要哪去指挥伊啥？啊，你若两三个啊，三五个去。去对一个机构，啊，你就较坐较会调啦。啊，你咱的，吼，伊伫恁知影我的苦心，就是讲，你若有物事做会起，你就会当较好做啦。啊，无你干那改一个去两三日，就去用变皮啦。我苦心伫遮啦，吼，恁听有啦，吼。哦，你看足济啦，什么委员会，什么委员会，这拢是有受过国际班的人，啊，透过恁组长。啊！报名来阮迄个委员会，啊，阮就去甲恁 interview， 去甲恁访问，啊，看你的性向，你即、這个，你差不多性向伫倒位较合，阮来甲你编去对，吼，编去对，吼。啊，你若有捌字的，别日来讲啊，对一个我也要参加做伙，啥啥，安尼会当，吼、哦，拜托了，赶紧的，因为吼、哦，这我嘛头痛啊，吼、哦，那遮人无够，吼、哦。哦，足多呢，足多呢，要排所在有够多，有够多啦，吼、哦，这伫咱的网页上拢有啊，吼、哦，咱的网页上你拍入去迄个人事来对，加拢伫网页上，我们的网页都有哈、哦。好来，咱公告要回后等下要做总整理了哈、哦。来，目前台湾的，吼、哦，目前台湾的实际国际地位是安那哈。好来。咱实际地位吼，古早拢唔知影啦吼。啊，对我上这张较早的吼，就是伫2004年4月21号吼，啊，你2004十当前哦，哦，十当前，在美国那个国务院内底吼，众议院的国际关系委员会举行台湾问题听证会的时候，主管东南亚太平洋事务的美国副国务卿重申，迄阵十当前。好、哦，我这是第一个啦。我一直到最近呢，美国的主张是怎么样哈、哦？这是十年前的那个国务院对国会的报告了哈。一、哦、报告讲啥？这个第一个讲，美国继续维持一个中国政府，是基于中美三个公报和台湾关系法哦。这第一点，第二点，美国政府不支持台湾独立哦。或单方面改变现状，而所谓现状，美国所定义的现状哈，美国公安那的是怎么？因为它是我们的占领权，哦，占领权啊、哦。来，这是啊，第三点讲，对北京而言，这表示中国不能以武力威胁台湾；对台湾而言，这表示台湾必须小心谨慎，并且以智慧处理两岸问题哈、哦。对两岸而言，就表示双方都不要挑剔行为或单方面主张改变台湾地位的现状。好、哦、来。第四点，1895年真的是那个下关条约哈，日清大清皇帝已将台湾与澎湖完全割让给大日本天皇，自此状况至今没有改变，无迄个法律改迄个这个下关条约啊，下关条约以后，在后面的世界条约里面，旧金山和平条约无去讲到这啦，啊，所以。那个国际法是后面的法越有效嘛？啊，后面法可以否定前面的法，啊，拢无人无一条国际法去否定这个下关条约，所以台湾仍然是日本的哦，哎，来啊，所以10年前公家哈、哦，这个鲍威尔，那咱鲍威尔是中东战争迄个哈，以前是。军事的领导嘛，吼，啊，伊去怕中东的是去包围了，啊，伊要做国务卿，他当美国的国务卿，他当国务卿的时候，因为刚才那个宣言是国务卿国务院，那个是4月哈，啊，这是告赵伟以公家为是在北京讲的哈，以公家，台湾不是国家，台湾不该享有国家主权，啊，中华民国啊呐不是国家，个。台湾是美国境外的国内，台湾关系法是美国国内法，美国对台湾有管辖治理权，这是根据我强调什么？根据哪一条？就是合约第几条？23条讲的，台湾
美国有管辖治理权，那是世界合约来定下来哦。哦，所以你每当否认讲啊，不是，我不爱和美国管的啦。世界条约就是写讲，你就是美国爱管的，美国管理通管理哦。哦，啊来，现在由台湾治理当局代理中。即卖美国咧叫即个中华民国政府，伊无叫伊中华民国，伊叫伊啥？台湾治理当局，哦，伊无讲中华民国了，中华民国这个名字世界上已经无去啊。在美国的，那你看，你哪要有要拍签，你哪要美国签证，你个拍入去 AIT 的网站里面，无迄个 ROC 这个名，哦，已经世界上的美国的那个法律里面没有 ROC 这个，伊叫做这个政府叫做台湾 Authority， 伊讲这个政府几家，就是。台湾治理当局，哈，哦，即个中华民国讲起来是台湾治理当局哦，哦，是美国占领，啊，美国和迄个台湾治理当局来代管，所以咱即卖是美国占领咱，哦，有管占领我们，可是美国委托台湾治理当局来管理，哦，按条了哈，哎，这个理论是这样的。哦，来，台湾治理当局，台湾治理当局就是 Chinese 台北嘛。咱拢讲哦，中华台北，即摆派去对，中华台北哦，赢队输队，棒球输啦，是不是？哎，因这个政府是安那个叫做中华台北。哦，咱有听过无？中华台北，哦，有这样，这中间有生什么利益？来 ，Chinese， 来，这等一下 ，Chinese government。In exile in 台北，这个 government 是政府啦哈。Exile 是迄个流亡 ，exile 咱大概说的它是 exile 流亡哈。Chinese government exile in 台北啊，所以中这个字个，我们这个无讲变作 Chinese 台北 ，Chinese 台北世界上讲的就是 Chinese government in exile in 台北。哦，流亡政府，什么是叫做流亡？不在自己的国土上，就是变作流亡了。啊，所以台湾是他的国土吗？不是，永远不是。不，对这个名称，你来当看是 Chinese 台北，一来到台湾是啥？不是伊的土地啊，就是流亡到不是他的地方，才叫做 Chinese 台北。啊，你听我，这理论。是他们的离散。不是啦。都政府走出来，不是的国土，它叫做 exile 啦，你听好无吼？啊，所以 Chinese 台北真明显在讲台湾不是他的国土。哦，你若讲 Chinese 台北，理论上就是台湾不是他的领土，才叫做 Chinese 台北。啊，世界上准用 Chinese 台北就是啥？你就是流亡到台湾呐、啊，啊，就是流亡到台北呀、啊。啊，我怎么较早咧吼？较早唔知影这理论是讲。嘿，我住台南，啊，干那用台北，啊，你较无用台南 Chinese 高雄，好，我先看啊，啊，无你嘛想叫用 Chinese 台湾，哦，啊，唔较包括我，古早唔知影，原来这世界有世界公款，流亡起爱用啥城市的名，哦，未使用大的，是吧？使用 Chinese 台北，哦，啊，你知影吼？哦，我以前拢想讲。哦，叫我很少，无要用 Chinese 台湾，啊，我住伫台南，啊吼，我拢无甲看作我台南高雄看在眼内呢，唔是安尼，世界公法内底都爱用城市。那阵二次世界大战，韩国灭亡跑到上海去，叫 Korea， 上海，哦，啊，迄个法国灭亡 ，French， 爱走去伦敦，啊，叫做 French London， 袂当讲用 French England。好，未使世界公法内底爱用你流亡去的所在爱用城市的名字，哈，这样安尼复习怎样了哈？所以用 Chinese 台北，啊，中华台北哈，就是这嘛，中华民国流亡政府在台北，就是 Chinese 台北，中华台北，咱进出去，那嘛是甲咱承认做世界公法内底甲咱承认台湾迄、那个因个因 ROC 是啥？Chinese 台北就是流亡在台北啊！哦，你参加运动会啦，啊，我等下迄个关税组织、独立关税组织，是安那个
嘛是用 Chinese 独立，开用独立关税。所谓独立关税领域区的是啥？被占领地开当用独立关税啦。所以足侪现象，咱古早拢唔知影哦。即卖甲读起来发力起来，甲知影讲啊，人迄个独立关税领域区的是讲啥？台湾就是被占领的地方嘛。啊，足明的，啊，咱拢无甲咱讲迄个详细。哦，无甲咱讲详细，独立关税领域区，咱是独立的所在，鬼拍到，迄唔是独立关税的，迄就是你是被占领区，你才会用做独立关税领域区啦。哦，世界公法，咱拢照法律咧讲的哦，咱无要迄个假讲话啦，吼。哦，举起头尾，这就是啊，展现中华民国后期在台湾的国际法上真实的法律地位。哦，安尼我继续甲恁大家清楚啦吼。Chinese Taipei 用这个名字世界上会准，准咱台湾人都唔知影，讲准是咧准啥？准你就是流亡政府啦。吼、哦，啊无甲咱讲啊，咱恁来读册了，恁知影讲 Chinese Taipei 明明就是流亡政府啊。吼、哦，啊独立关税领域区就是被占领区啊。吼、哦，诶，世界公法内底拢安尼写吼。好来，啊这就是迄、那个。迄个多加咧讲的迄个鲍威尔，伊哦，伫迄、那个对，伫迄个北京的迄个 press conference 记者会，伊讲啥？台湾不是独立，台湾不享有主权哈。伊、哦、即、這个鲍威尔就讲，后、哦、来这是第二项，就是讲美国国务院哦，伫2004年讲的迄个，2004年讲的台湾的事实状况。啊来到2007年，哦，小布希的时代。写那个公公说小布希，他爸爸是大布希的哈，阿姨这也是小布希哈，按大概清楚了哈。小布希时代安娜，你公开表示，这个资深亚太主任的韦德林义工哦，你2007公台湾或中华民国目前是国际上不是一个国家，一直讲咱台湾不是国家，那时候咱拢唔知的时候，听到就唔完了哈。哦，听你讲个，是安那个，唔是国家，哎，啊，咱即卖慢慢来个研究知影，哈、哦，啊，个一个最近这是迄、那個，唔是去年前年啦，哈、哦，这个Catherine Severus 哈，这是美国现在迄个卫生部长，伊卫生部个包括迄个公共服务部啦，哈、哦，哎，你们看这小姐呢，这個、小姐是做。对2003到2009哈，伊是做堪萨斯的州长呢。堪萨斯的2003到2009，伊是做州长啊。做了靠奥巴马甲先起来做卫生迄、那个福利部卫生含迄个公共服务部的部长啊。这个人哦，伫2011前年的时候，伫对呢，就是在讲电视，在讲台湾的现状。迄阵伊伫 WHO， 我最近都无去了。迄阵伊已经知影了，我退休了就无去了。无我去六七摆，啊阿扁啊用行政院顾问号啊叫我带队，我逐当就带队去 WHO 遐，啊为着要加入比如 WHO， 哦去遐抗议啦，去遐啥啦，我去六摆啦，六当连续六当啦哈。啊伊伫即个2011年的时阵，即个讲安那呢？我们已很清楚向世界卫生组织表明，而我认为美国的立场是，没有一个联合国组织有片面决定台湾地位的权利。啊，那个，恁拢袂当讲台湾人呐，加恁爸阿伯伊查某哈，不是恁爸，啊恁祖妈，干那恁祖妈会当讲台湾，我美国会当讲台湾是甚物啊？伊后壁应该阁讲咧，根据《国际法》23条，台湾是我美国的占领地啦。哦，伊讲这个很明显啦，这个哈，好，任何没有一个联合国组织有片面决定台湾地位的权利啦。当然，我美国无念啦，哈，哎，这是2011年5月17号，因为迄个 WHA 哈是。每当的迄个母亲节了，迄礼拜咧开的，好好开一礼拜，一当开一摆，迄个叫做 WHA。我甲各位小可说明一下 WHA 含 WHO 的关系啦，吼。WHO O 是 organization 是机构，
哦 ，WHO 是机构 ，WHA 这个 A 就是英语是 Assembly 是会议 ，W 是 World 世界，啊 ，H 是 Health 哦，卫生健康哦，啊 ，O 是 Organization 啊，所以 WHO 是世界卫生组织，啊，那 WHA 呢是世界卫生大会。啊，一冬开一摆，拢伫五月，吼、哦，无真侪以后。现在全世界拢总 WHO 有几个国家？194，每冬即194个卫生部长，拢爱伫联合国欧洲总部遐开 WHA， 安听好无？去开 WHA 去开会啦，吼、哦，吼、哦。啊，这个开会就是要决定讲 WHO 吼，你今年明年要做啥，要做啥，啊预算啊那那那，所以拢伫 WHA 咧开的。啊，咱咧阵戆，我唔知影，我嘛头哦，特登都去啊，咧吼夜机啊，啊去啊唱歌，讲阮要加入 WHA。啊，以后知影讲、靠妖啊，台湾都唔是国家，你是要加入啥？我甲秘书长开玩笑讲，拢嘛厉害，你也无较早讲的，还是我六七当拢去告知啊，特登的。特登咧，其实咧，我安尼代表咧，吼，台湾要加入联合国是啊，台湾都唔是国家，都袂当加入，你当咩发笑？那阵即卖要去咧纽约咧讲吼，我们要加入联合国。那怎样些理论？你嘛是咧发笑啊？你加啥？你也唔是国家，也唔是半项啦，你要加入对？吼，系，即卖安尼怎样？吼，我即卖讲，我比如我较早迄个，我唔免咧，哦，去特登去日内瓦。好、哦，啊，这就是因的大会了哈，因的迄、那个迄、那个大会794个卫生部长拢伫遮咧嘿，啊，我拢去带你去旁听嘛哈，嘿，啊，有一档吼，2004有一档吼，有一档吼，吼、哦、嘿，中国我才是有录音个，嘿，中国的卫生部长高强哦，迄阵都啊迄个啥，伊话讲哦。台湾人的健康都是我中国在照顾的。真正观看人，我有录音呢。嘿、欸，足忝的。好、哦、啊，我在黑姑袂恁袂少吼。我昨起来当边个话讲，来呀、啊，来呀、啊，就是讲白话啦吼。英语讲来呀、啊，讲白话，来呀、啊。我说你讲白话，台湾人的健康，敢是你咧照顾的咧？啊，人言讲个也袂闽南，也袂啥，讲个好势个咧。嘿、欸，啊个来呀、啊，啊就是这个哦，这个警察。然后个警察哇来，随便个遐，我都口罩挂来，我等下乖乖坐咧，安尼啦，嘿，好、哦、好、哦，啊，无要甲你阿去呢，啊，哦，为着画一句吼、哦，中国时报，跟中华日报，头版，我一生都两摆头版呐，报下头版多几摆，我画来也了，哎，讲出名了吼，然后。哦，呛声新楼哇，四位旁听席上呛声，新楼院长红了。哦，我就是按报纸《中国时报》哇，啊，含《中华日报》拢第一版的啊。哦，啊，阮教会公布内底嘛是讲哦，迄、那个向迄个宣达团什么啥哈、哦。来，啊，搁一个最近去年尔，诶，这个在《中国时报》报一篇。就是咧讲台湾的地位，我即摆一直一系列咧讲一到五吼，拄啊只咧讲伊啊第五是啥？去年，去年啊、哦、六月七九，即、這个《自由时报》哦，有一篇报道讲啥呢？台湾的法律地位仍是被占领的土地哦。迄阵是安那呢？迄阵是习近平要去跟奥巴马见面的时阵，迄、那个进程。美国放一挂古早的消息出来，来古早的消息，这个朱西伯有哪有报呢？讲一下，那个驻美特派员新闻七日报道，美国中央情报局在1949年3月，就是38年三月，有机密文件，台湾不是中华民国的部分，法律地位有待这一日合约来解决。意思要不对日，要不就是这张合约嘞，哦。来，这唔免了解伤侪时间。我讲伊最后伊的结论写伫遮：台湾的法律地位仍是
被占领的领土哦。这是去年尔，美国国发表这个古早的出来哦，讲诶、欸，台湾，你唔是国家，唔是啥，你只不过是一个被占领的领土尔哦。根据啥，咱国复习不来，23条下来啊，是，我美国，旧金山号写我美国是主要 chief occupying power， 主要占领全国啊，哦，哎、欸，这去年啦哈、哦。好来，我来解释。People of Taiwan 跟 People on Taiwan 这两字，什么叫做 People on Taiwan？ On 在台湾的人 ，People on Taiwan， 马英九是不是 People on Taiwan？ 他也是 People on Taiwan 呐、啊，一大堆台湾呐、啊。啊来，下卡这个是 People of Taiwan， 等一下，台湾人，啊，你是大堆台湾的人，哎、欸，无同款哦。英语刚刚差几个介系词 on 跟 off 哦，我们是 people of Taiwan 哦，啊，人家来的是 people on Taiwan， 那个美国那个台湾关系法是对象来讲的 people on Taiwan， 包括马英九人家，因拢咧照顾国人家呢 ，people on Taiwan 呢，旧金山和平条约是咧讲对 people of Taiwan， 哎。哇，哦，这给你这个了哈，来，我爱赶紧来做一下，台湾这个土地是谁的了哈？来选我，台湾是台湾人的，对不？对，哦，你选过选举人话送的啦，哦，拢会安尼话了哈。啊，我复习一下讲，台湾是住伫台湾的人的，对不？那无来上课，十个讲，十一个拢讲对，哦，啊，事实是唔对。哦，事实是唔对啦，吼、哦，甲咱学习者吼，后、哦、来咱秘书长有讲到这个无？安巴萨拉 hotel 就是啥？国宾饭店，安巴萨拉 hotel 就是国宾饭店。啊啦，秘书长有讲这个无？后来讲国宾饭店是住伫国宾的人诶，对无？对哦。哦，啊，看台湾是住伫台湾的人诶，对无？两个同样问题。大家应对一个，大家应对吼，哎、哦欸，你就知影讲，啊，是安那开，是安那开，伊唔是，你今日去大呢，你也无国宾的所有权证，你也无国宾的管理权，是不是？国宾都唔是你的啊，你家住伫遐呢，我来住伫台湾呢，台湾的主权都唔是咱的啊，哦，同款的意思啦，哈、哦。要从法理及国际条约来找啦，看台湾是谁的啦，哦，啊，结果咱去找咧，台湾是。日本天皇的啊，美国总统有占领权哈、哦。啊来，啊来，啊来，是啊那台湾这条土地，咱来讲啊，台湾这条头属于桃花乡的，清朝的，大清帝国的对吧？哈、哦，大清帝国的。啊，伫这个1895年4月17号，这就是日清甲午战争结束了。清朝跟日本订一个条约，叫做《下关条约》。哎、欸，你订迄个条约的名吼，一定要用伫什么所在签？哦，伊伫下关签的，日本的下关是莫拉设计签的，所以叫做《下关条约》。啊，那中国爱甲讲哪关，迄才是家己学的。爱伫倒一签，就是叫做对面。所以这个条约是叫做《下关条约》，就是伫下关日本的迄个九州迄个下关遐签的。所以这个条约叫做《下关条约》啦，吼。好来，这《下关条约》是啥？皇帝对皇帝啊，吼。咱古早唔是啊啊啊！清朝将台湾澎湖割让给日本，啊，你甲咱讲安得了啊？事实是皇帝对皇帝，所有关系上皇帝啊，清朝嘛是这个土地是清朝皇帝的，爱挂牛号，日本皇帝哦，哦，那是公司的总经理，总经理也含董事长，这朱善是董事长的嘛，啊，董事长来请这个总经理来管的啊，天皇佮请宰相来管迄个日本政府，哦，这咱也了解了哈。哦好来啊，这是原文啦哈，原文就写，你看大清帝国大皇帝陛下现在咱复习一下哈，这是拢是原文就写讲皇帝对皇帝啦哈。好来，台湾永远割让于日本哈来，
我甲用过下关条约吼，诶，拢总这一条啦吼。啊，这是咱李鸿章知影啦吼，吼，李鸿章捌听诶吼。啊，李鸿章因囝，这第二后生，叫做李金芳，吼，伊看因老爸，伊是子爵了，大臣呢，吼，啊伯爵，啊伊大臣，啊含伊藤博文啊出来签诶吼。第一条写，这个下关条约第一条写讲是承认朝鲜。朝鲜独立啦，因为这个中迄、那个日清甲午战争是因为韩国的代志引起来安尼，哦啊第一条写啊第二条个写割让台湾跟日本哈、哦、第二条来有三割让三项啦，辽东半岛、台湾全岛及所属岛屿、澎湖列岛三个，咱读拢读这两个尔，咱拢无读到辽东半岛，对吧？您知影辽东半岛啊，伫下关条约内底，给日本呢，给日本天皇呢。后来被抗议啊。是啊，那个被抗议。他忠贞不得已转嘛，侵占的。不是，来爱公吼，固有领土不可分割，这世界公法内底，来我写。哦，伊这拢总背得慢慢啦吼。我六条七条拢总。来，拢总十一条了吼，啊来，你看，因为下关条约关于辽东半岛割让于日本是违反国际法，故有这领土神圣不可分割。俄国联合法国、德国提出抗议，逼给日本甲达成叫针对辽东半岛再签订交还条约，啊，这个交还条约叫做辽南条约，哦，直接叫做辽南条约。三国干涉啊，辽南条约啊，嘛是个皇帝个对皇帝，吼、哦，土地的所有权拢伫皇帝手顶，皇帝对皇帝，个还等于，啊，伊个赔2000万迄个银两啦，吼、哦，个日本个清朝个日本2000万两哈、哦。来，咱这爱学习吼，殖民地 colony 才可被割让 colony。土地有两种，一种 colony， 一种是 territory。territory 是领土，啊，领土就是领土啦。啊，你要甲用形容词，固有领土，啊是神圣不可侵犯的领土，反正都是领土。那上面那个都是形容词啊，哦，怎样？啊，所以咱得了解，固有领土不能分割 ，colony 殖民地可以分割。那是就美西战争，西班牙战败俄疆。波多黎各、库巴、关岛、啊、菲律宾等西班牙的殖民地割让给美国为殖民地，殖民地可以割让，可是领土就不能了哈。好来，这有看过无？这哦，台湾的阵是安尼尔啦哈。哎，北方四岛，我因为今日无啥时间，我就无爱讲，因为这堪咱。咱爱理论爱怎样？别日啊，无得个，恁来家己去读这个 Potmos， 这叫做 Potmos， 是啊，那个叫做 Potmos， 这是纽汉士啊，新南威尔州内底这个 Potmos 这个所在签的条约啊，所以这个日清战争是伫 Potmos 普兹茂斯条约哦，就是迄、那个日本跟日俄战争哦，日俄。你不能像日陆战争，陆是罗西亚哈，罗西亚罗西亚，哦，都是苏联嘛。啊，因伫 Potmos， 伫什么所在签的？迄个条约到底号做什么名？伊伫 Potmos 签的，所以佮叫做普兹茂斯条约了哈。啊，所以我不爱想讲了哈。来，伊讲伊这个条约是讲哦，这岛吼，50度，这60，啊这40，啊一半以上，给日本了哈。好、哦、啦，啊，这四块岛啊，北方四岛，爱小话讲者，就是这四块岛 A、B、C、D， 吼、哦，第一个叫做慈武群岛，第二个叫色丹国后，啊，含泽州岛四个岛，咱就一直日本一直咧偷这四个岛，啊，索伦想想咧，因为照国际法哦，这四个是日本的啦，啊，索伦足巧，啊，不啊，对，所以索伦含讲，好啦，啊，无一人分一半啦，吼、哦。我 A、B 行李啊 ，C、D 我一人分一半，四块岛你两块，我两块，天下一平，你也看
这两块都 A 卡一百啦，啊，这 B 二啊五啦，啊，伊这两块要分给日本啦，啊，这两块要家己一千五，啊，一三千二啦，哦，啊，讲这哦，一人分一半啦，你分两块，我分两块啦，啊，事实上照国际法律，这四块拢从日本来，哦，啊，伊有那巧，伊讲啊，无分一半得，一人分一半，啊，搞不了一半嘞，哦，哦，这苏联有那足黑啦。嗯，来，小可诶，讲到这个1945年4月1号这个代志哈，四月一号是足要紧的一个日，咱台湾的咱保条咧，就是这四月初，迄、那个日本天皇有下诏书讲，嘿，这个代志哈，迄、那个，伫迄个十年啦吼，1895年就是伊入来台湾了20冬，他将那个。东部台湾东部那个原住民的地方，标题是当他征服整个台湾，所以到1915年，整个台湾才是归属于日本的哈。台湾一半了嘛，啊，起码到1995，伊哩啪啪啪，哦，迄个塞，迄个电影叫啥？塞德克巴莱，哦，迄就是用一直咧拍，一直咧拍，拍到20冬后，较隆重个，啊来37到45吼。实施皇民化，你知皇民化偌重要？北海道以前嘛是日本的殖民地呢，哦，爱奴迄嘛是啊，日本根据国际法，把北海道皇民化啊，佮公布宪法实施，啊，并设日本的固有领土。北海道也是安尼来的，他现在也将台湾皇民化啊，颁发诏书并设啥？来，这个啊。1945年4月1号下诏书，大日本帝国实施以台湾哦啊，所以台湾并这些，也当台湾征兵，国炸征的兵叫做滚夫，哦啊，不得义勇军，四月初一号征兵的并这些皇军，哦，四月初一号国征兵的并这皇军哦，伊这是咱家己的国土，诶，都并这皇军的了哈、哦，来。台湾依法变成日本神圣不可分割，啊是讲固诶，迄、欸那个诶、欸、不可固有领土了哈，如同辽东半岛是大清国的领土一样，所以台湾1945年4月1号以后就变成日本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，会当分割未？讲起到世界法，讲起到对都未当好，啊所以安心啊，台湾你咧惊啥？你咧惊中国来欺负啊？讲真啊，无啊，世界法的内底，你看美军第七舰队一直伫遐咧。哎、欸，美日安保条约有包括台湾无？有啊，哎、欸，有包括台湾啦、啊。哎、欸，唔免惊讲，隔壁迄个派邻居来搞咱啦，不会啦。哎、欸，这是照世界公法内底，我们安理啦，安理啦，哎、欸，不会被赤化了哈。哦，啊，这开罗宣言的。到时无真正系嘛，因为到即个开罗宣言内底有讲到琉球，啊琉球吼、哦，当时开罗宣言下来写讲是美中共管呢，结果旧金山和平条约下来，敢有中？无中，美国家己管，无咧遵照迄个宣言呢，吼、哦，本来讲美中共管。构想而演变成美国单独管，这足以证明罗斯和蒋介石开罗宣言内容，并非绝对能成为对日合约的条款。哦，啊，搁一个德黑兰会议，是安那靠德黑兰会议哈、哦，是来甲各位讲一个，就是这个斯大林哈，伊无爱跟蒋介石做伙开会啦。哦，啊，所以咧开开罗会议讲，哪有蒋介石参加，恁爸无爱参加。啊，就是开啊，开罗会议开了的过日，较伫迄、那个，较伫伊朗的首都德黑兰，蒋介石等于啊，我伊来参加，啊，内容拢共款，啊，所以你写开罗宣言吼，开罗宣言吼，的日期吼，本来开罗宣言的日期是写当时10月27的，啊，伊是对礼拜开始哦，伊这个德黑兰对过日开始，来。好来，对过日开始，礼拜到12月初，啊，所以哦，开罗宣言你若伫其他的遐看到吼，
会看到讲十二月初，原因在遮吼，你不要日期搞混了。他们英国吼，伊拢用十二月初印的《开罗宣言》啊，就是赶快那个内容了吼，让你们晓得一下，你们不要说哎，《开罗宣言》明明是十一月二十六号，怎么写十二月一号？嘿，原因在遮啦吼。就是有一个德黑兰内容一样的，所以他们用那个日期哈，啊，这都无法度讲的啦，这拢无法度讲的，你咧，好来，好咱知影波茨坦公告，所谓波茨坦公告是咧讲啥呢？哦，恁会记哩？波茨坦公告就是联合国，不是联合国，迄阵中美英苏对日本的一个。不是宣战，劝降书，你听无？劝降书就是讲，你若赶紧投降，啊，我联合不起来吼，对你优待，你的军人都可以回家，啊，你的工业我给你保存，啊，你的什么我给你的。波茨坦公是咧讲这啦，啊，批文第八条，写着讲要遵守开罗会议，啊，所以因迄个政府一直咧讲迄个什么开罗宣言，什么什么啊？波茨坦公告啊，讲到、那個、波茨坦公告是咧劝日本投降的一个迄啦啊，所以到八月十五，日本接受啊，给两文件啊，好来，这开罗宣第八条写到开罗宣言的啊，拢总在一条吼，就是咧讲。你若跟导航，我甲你友好，无要甲你破坏啥啥，吼、哦，会记哩。波茨坦宣言是咧讲遮个代志，吼、哦，啊，所以你若听到讲波茨坦宣言，就是咧劝日本投降的一个宣言了，吼、哦。啊，潘文第八条有写着，讲要遵守开罗宣言，哦。我想迄、那个第一号命令加各足侪，我想、就是。安尼时间超过了，我今日搁慢十分钟开始，所以讲袂了哈。无我今日讲到这得了哈。好，谢谢大家了哈。哎、欸，谢谢。各位同心下课休困，阿老太也当用餐了。各位同心下课休息，然后楼下可以用餐了，谢谢。迄、那个，恁若有要我。